国风、魏风、朔人，朔人齐齐，衣锦迥衣，齐侯之子，魏侯之妻，东宫之妹，邢侯之仪，唐宫为司，手如柔荑，肤如凝脂，领如秋旗，齿如护膝，禽首峨眉，巧笑倩兮，美目盼兮，朔人嗷嗷，岁余浓交，四母有娇，朱坟彪彪，笛服已潮，大夫速退，无使君挠，河水洋洋，北牛聒聒，失孤霍霍，瞻尾波波，家坦阶阶，树江孽孽，树室有妾。啊，好个修美的女郎，麻纱罩衫锦绣裳，她是齐侯的爱女，她是魏侯的新娘，她是太子的胞妹，她是邢侯的小姨，谭公又是她子丈。手像春怡好柔嫩，肤如凝脂多白润，锦饰齐裘真优美，齿若姑子最齐整，额角丰满眉细长，嫣然一笑动人心，秋波一转摄人魂。好个高挑的女郎，车歇郊野农田旁，看那四匹马多雄健，红绸系在马绝上，华车徐驶往朝堂，诸位大夫早退朝，今朝莫太劳君王。黄河之水白茫茫，北牛入海浩荡荡，下水渔网哗哗动，戏水鱼儿刷刷响，两岸芦苇长又长，陪嫁姑娘身材高，随从男士冒堂堂。